那我就崇拜这个张鹤伦这样的，因为他无耻。张鹤伦不是能写相声吗？对呀、啊，创作型的人。张鹤伦来多少年？我来了12年了。啊，哪年摆的这儿？我是09年。来几年之后？06年来的，09年是不是来4年？4年之后，你就比岳哥晚1天，对对吧？我比你们俩晚半个月。能让老郭亲口承认崇拜的恐怖张鹤伦还是第一人，毕竟能创作能改编，这实力在德云社也是屈指可数。尤其是张鹤伦那股子敢说敢做的品格，才能获得老郭这般的青睐。所以他刚进德云社时就嫌弃岳云鹏实力不如自己。我们刚来的时候，岳哥已经上台了，那时候他说的相声，哎呀，一点都不可乐，特别难听。我记得91闹公堂那个节目，我说有一天我要上台，一定说的比他好。后来发现还不如他。没想到张鹤伦不光。